锵锵三人行。那天我看咱们这微博哈，说是这个聊了一回欧洲杯嘛，不是？嗯，对。聊回欧洲杯，说哎呀，盼着他们聊欧洲杯，聊了一回呢，又很失望。后来又有人说，说主要是只来了一个球迷，只有文道。那个时候徐老师还在欧洲，还在欧洲，然后跟我们一起做是马家辉。马家辉连八神到底是什么人都搞不大的，你说咱这球怎么聊啊？哎，所以咱们等到徐老师，而且徐老师这算是怎么说呢？我觉得是那个镀金的球迷了，因为人家看欧洲杯可是在欧洲的咖啡馆里还是酒吧里。不是重点呢，他还不是真的跑到了。你去了乌克兰吗？没有，没有。但是他在西班牙看决赛。我在冠军的母国，我去的国家呢，全都踢得不错。嗯，你看、哦、意大利，意大利，对吧？希腊中间一段也不错，对对对对对，西班牙，对，葡萄牙，对，几个就是我去到那边。他们的东道国都在比赛，他们都给你。可是我郁闷，俄罗斯他们就没。可是我告诉你们，我郁闷死了。为什么？我这次欧游最大的损失就是欧洲杯。为什么呢？你想，假如我在香港、深圳或者是上海，嗯，我这一个月神仙一样的，白天写写文章，哦，睡个午觉，对啊，晚上看球，高清。中央是转播2:45，这个一个月可以过得很爽。你在那边是白天看、啊，可是你到了欧洲呢？首先第一个，我白天呢都在玩游览，你不可能说我养精蓄锐躲在我得玩。晚上看球是好时光啊，它就是晚上7:45、8:45、9:45就这个时候吃饭啊什么吗？可是呢，我告诉你，第一，欧洲的酒店里的电视大部分不转播欧洲杯，为什么？欧洲杯是要有限花钱才能看到，因为那是比较贵哦、嗯。我告诉你，就算是我在里斯本，就是葡萄牙自己的比赛，不转播，就这点气人的。我辛辛苦苦赶到酒店里，打开一看，没有，前面还在放花絮，比赛正式开始了，就停掉，没了。我跑到外面去抗议，抗议没办法，耸耸肩，酒吧去，酒吧是很多，酒吧都拿了个电视机在招待。对，可是呢，我告诉你们，郁闷呐、啊，没人看，我还拍了一些照片、哎。咱们来看看，没人看，你看看，电视机在放足球比赛啊，下面吃饭的人有几个人在看球？有啊，你看见没有？看着都是老弱妇孺啊，看着都是。这不为什么呢？这是饭店呢？这是里斯本吗？这是在希腊的岛上啊，在岛上，在希腊的岛上。当然了，你可以解释说这是游客。对啊、我也是游客啊，另外一个，这个是在里斯本的飞机场下来，我在拿行李的时候，嗯、他们在跟这个踢点球、嗯，这个总算是他们自己国家队在，对、嗯，所以呢，在行李架前看球了，嗯、哦，这个总算是他们的热情了，这个是西班牙队决赛前夜教堂前一个小孩、嗯、我给他提示叫决战前夕，哦，拿着西班牙的球啊，这个问题我想跟文道这个聊一聊。我其实已经不是第一次，我上次世界杯的时候也是这样，我还特地到现场去。你在现场，你在自己国家队比赛的时候，它是很热闹。嗯，可是只要一不是他们自己国家队，嗯，在很多公众场合，即便你有电视机，欧洲人对于欧洲杯的关心程度，在我看来远远不如香港人呢、内地人呢。嗯，这是个什么道理呢？我还在那边问他，他有一个饭店，我电视机放在那里，我一个人在看。那一天我忘了是哪两个队的比赛，那两个什么队的比赛，一个好像是瑞典，还有一个什么队、只有我一个人在看。最后那个服务员还跑出来问我、说：“你从哪里来？”我说：“我从中国香港来。”嗯，他说。他们跟你有什么关系？这两个球队跟你有什么关系？我说足球有关系啊。嗯，所以我也发了一个微博，我就不知道是什么道理。你觉得这是什么道理呢？我不太肯定啊，但是、一般欧洲的有足球传统的国家，嗯，他们的那种足球的连结感，主要是联系在自己心仪的球会上，嗯，地方球会，嗯，多于国家队。比如说英国，那当然也有例外，英国人还是很支持英格兰国家队啊、但是你比如说你要他比较，你比如说一个曼城的球迷说你喜欢曼城还是英格兰国家，那他肯定是喜欢曼城啊、因为那个是经常性的仪式。因为比如说
我认识一些朋友，他们就告诉我说，他从小到大，他我问他说，他捧一支那种现在在英格兰那个联赛已经打到是英丁还是英丙那种烂球队，我还丙，我说那什么烂球队你还看？他没办法，我爷爷就开始看，我爸小时候我爷爷带他看，我小的时候我爸带我看，他就每个礼拜上去，就每个礼拜就两件事，他们对外面，一个是礼拜天上教堂，一个礼拜六进球场，那是这样的一回事，所以他那个认同感主要是俱乐部。像美国呢，我看得很清楚，他们一个 NBA， 一个棒球，一个橄榄球，那是大部分男人之所以不动乱，他维稳啊，美国维稳主要靠三大球，主要这三大球，对不对？我觉得中国一来欧洲杯，中国的警察压力肯定轻很多了，对，对不对？很多人半夜搞很累了，白天也没办法搞捣乱了。欧洲呢，照理说是要维稳要出来的嘛，我看看他们也还好。还有一个郁闷，我告诉你，我这次体会了，常常碰到我支持的球队跟他们旁边不一样。嗯，比方说我看德国对希腊那场，我心里是我虽然很喜欢希腊了，但是我当然是支持德国了，可是旁边那几个人呢都反德。我这次到南欧去啊，反德情绪很普遍啊，你能感觉到，哎，这个很感，我跟他们一聊经济，一聊什么东西，他们都讨厌德国路线，他们讲的问题啊，跟欠债的都讨厌借债的，哎，他们讲的话跟我们中国老百姓差不多。你他们说什么，讲经济哈，贪腐啊，当官的买贵的东西，买了贵的东西，路修得很好，东西弄得很好，我们又没好处，他们买贵的东西自己拿回扣，问谁买呢？问德国人买。现在这个世界谁说的算？有钢铁是德国，有汽车是德国，有钱是德国，钱借给我们，然后提了一大堆条件，要我们不能睡午觉，要我们这个东西那个东西，你听，除了德国这两个字去掉以外，跟我们中国老百姓发的牢骚一模一样。是是是是啊，葡萄牙是这样，希腊是这样啊，那个西班牙的人也这样说。因此呢，一有德国队比赛，他们在旁边就是说一起反德，谁帮德国小费加倍。这讲得很认真哦，每次都跑来跟我说，德国进了一球啊，你等一下加倍哦。那脸是一本正经，我心想他真要加倍怎么办？我就心想，当然他是开玩笑了，但是。作为一个看球的人郁闷呐，你知道，赢了球自己进了球他还不敢叫，怕那帮人看上去身上都纹身的，谁知道他们会怎么样啊，哎，可我觉得南欧的这种啊，就是怎么说呢，就说你有出息吗？你明白吗？就说这玩意儿怪德国什么事儿呢？他们觉得不是这不是一个愿打一个愿挨，不不不，你们国家腐败是你们国家，你高官腐败你去弄你们高官，所以他怨的不是，不只是德国，他怨的是一种就是跨国的状况，就是自己国家的贫富差距或者是自己国家的经济发展的好处主要落入了一群人手中，而这群人特权阶层，特权阶层，他怪的是这个特权阶层，但这个特权阶层呢又主要对他们来讲等于是羊买蛋啊，是在帮衬德国或者是美国的英国的银行家，什么是这个概念？就跟我们当年讨厌说这蒋介石四大家族蒋宋孔陈，没错，跟美帝国主义没错勾结一气，对吧？对对对，差不多这种感觉。我们现在这个高层勾结的范围比较宽，我们有德国，我们有日本，有美国，对他们欧洲来说主要是德国，对，德国东西又是好，所以我在南欧这一路看，其他球队各有各帮，只有个德国是没人帮的。我好喜欢这个德国队，他之前也踢得很好，可是不能帮他。对，你说啊，当然就不一定有民族性这回事儿哈，但是像德国、像日本这国家，你真是气得没招啊！他给打垮了几十年，他就世界第一，你就这个民族，我要结成军队。当年希特勒这个德国军队，我的天，他要不是野心太大了，你说谁打得过他？他要是主要是日本私心，现在历史反复的考证啊，日本先原来答应打远东的，日本要是当时打远东不打珍珠港的话，西伯利亚军团就没法调去保卫莫斯科。 对，你明白吗？当德军围着莫斯科，对，德国苏军在东线在那边的军队哈，在西线军全崩溃了。对，当后来打败德国的就是西伯利亚军团带着狼狗雪橇去打德国人的。对，而这支军队之所以能抽得动，就是因为日本违背了对德国人的
这个承诺。日本觉得我打西伯利亚有什么好处啊？他要打南洋，打石油，结果他准备好了去打珍珠港。对，这两法西斯要是团结一点的话，惨了，咱今天说不定双日语了。而且是法西斯内部狗咬狗的，而且当时日本就是41年的冬天，你看弄得咱们现在咱们这南欧只能靠足球争口气了，是吧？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九韵古法，配桃花春曲，采无极之水，汇原酒精华，年份原浆，古井贡酒。核心科技就在格力，格力电瓶技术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让节能舒适一路领先。一赫兹好变频，格力掌握核心科技。这是我看的最精彩的一场球呢，就是英国对意大利的。嗯，这个英国队呢老是不争气的嘛，他说英国足球队跟那个英国的网球运动员穆雷是一样的，就是每次打的他的国内的比赛，他的联赛打得这么好，每次国际比赛，可这次我觉得他踢得不错啊，他对意大利这场球他整个全场都算踢得还可以的啦。啊，可是我的感觉是英格兰这个球队啊，他真的是透过这次欧洲杯，你完全看得到他是落后于世界水平的，是吗？他是在这个水平内发挥到极限了，超水平发挥。因为你比如说你冷静回想一下，像他这个球队，他拼意大利他拼不过，拼德国拼不过，拼葡萄牙拼不过，我觉得拼葡萄牙他都拼不过，拼西班牙他也拼不过。就是说现在那刚刚我们说那几个国家是真的是一线水平，所以英格兰现在是二线，我觉得顶多到二线。那鲁尼算几线呢？鲁尼他个人是世界级的射手，但是问题是英格兰这个球队最大的问题在哪？他的整个球风，他追求的那种风格是落后的。比如说这回西班牙拿了欧洲杯之后，英国有个很有名的一个球队的教练，那也是一个老牌球队，当然踢的不怎么样，韦根，他那个韦哥是吗？对，他那个教练就说，像在英格兰啊，像哈维伊涅斯塔这种球员啊，根本连这个足球学校都收不进去。为什么？因为英格兰人一看这种球员就说他个子那么小，不够壮。是，就英格兰人那个足球追求的还是要够壮、够高、够快，要有爆炸力，要能冲。但脚底下功夫怎么样，这个聪不聪明啊什么，这是另一回事。哦，那我听你这么说，他现在还真的在足球上也有点老牌帝国主义那感觉。对，他还是原来那，就是，你看像什么曼城啊，曼联，说起来还是很牛的，但是他那个他的外国，他的那个联赛就英超是世界高水平的，对，他有很多人引进，而且他里边也有点很怪，他的俱乐部赛他老赢德国，对不对？他你看他的今年 Chelsea 还拿了这个，但是他的国家队比赛就不行。另外一场好看的就是德国跟意大利，对，这两场比赛我总觉得整个欧洲杯里，我不知道你怎么看，我觉得这两场比赛真的是好看，踢得精彩，以至于使我们对意大利充满了厚望。因为这两场比赛意大利多年是一个防守队发挥，对，这两年换样子了，人也换了，教练换了，尤其这一届，除了巴神以外，整个意大利踢攻球了。那意大利踢攻球是什么意思啊？那就等于是阿玛尼做牛仔裤了，你明白？那个是一个全新的一个。因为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趋势。这几年看球啊，就以前十年前的时候，足球给人感觉开始闷，对，就大家都开始讲防守。但从上一届前一届欧洲杯开始变了，就你开始看到大家都越来越注重进攻，你看德国也是，对对对，就整个德国变化的，德国真漂亮，德国也是，德国好看啊，好看，德国像机器一样，机器一样，但以前从来没听人说过德国队是好看的足球，说他顽强，对，我现在正好相反，他不顽强了，他好看，他以前德国队是先输没关系
啊，鲁梅尼格，这最后都能返回来。没错。现在呢，这个倒反而是没有以前那么，当然这个也太难了哈，这有很多偶然性。德国好看，但德国这几次都是好看，好看，好看，突一下子就不行，就颓了，就一下不行了。他为什么呢？年轻了，我觉得嫩，对吧？我也觉得是，我也有点嫩，因为你看他们呢，就像是一帮这个，我觉得是初生牛犊不眠不休这种。一下子一次次的这种协同就要进攻就要进球。而且呢，我觉得德国他现在呢失去了以前那种大赛球队的那种感觉。传统的德国呢，就是所谓大赛球队，是吧？他太懂考，就等于考试考得好的考生，他知道怎么考试，他懂得怎么样踢这种大赛，懂得踢大赛的人是怎么个踢法呢？他的状态保留的，像西班牙这回就这样。对对对，但西班牙这回就是个优秀考生来考试。对，德国呢，德国不会出现悠着点这种形容词。德国呢是坦克，就坦克，他不管怎么样，他就咔压过去，压死就压死了，对不对？对。意大利呢，这次呢，我觉得他像火箭一样，他像这种战舰一样啊，杀杀杀，非常犀利。西班牙是水。西班牙就是打太极啊，水银泻地啊，无孔不入。西班牙就是水，对对对对，所以他们说这个决赛是抽刀断水，水更流啊，你完全挡不住。但是西班牙我这次也有点纳闷，因为前面几场好闷的，很闷。你可以说，比方说他对法国的闷，我可以理解，因为什么？因为他已经先进了一个球了，对，先进了一个球了，我觉得就西班牙就没有动力再要多了，所以他就在那里忽悠。那法国那没有力量，真的，你就他全部力量拿上来，他也上不去了。所以西班牙这么久，可是他跟葡萄牙这场是我没全看的，这场是怎么回事？这场其实为什么踢得这么危险的？我觉得他差点会输啊。对啊，葡萄牙是拼尽全力，我觉得西班牙保留的太多了啊。那但是问题是，他点球了，我觉得葡萄牙呢也很厉害。葡萄牙是这一届我唯一看到就真的能够找到也许西班牙弱点的球队，就他的整个全场布防啊，我觉得是做到最好。就打西班牙，我觉得只能像葡萄牙。就葡萄牙是怎么打？你觉得怎么打西班牙？全场守，你全场守，但这个全场守不是全场后缩守，是全场防守，就全场就地防守，全场死卡的几个位置来布防，就而且要拼命抢逼，就让你整个传球根本传不起来。他用这个方法，所以那一场西班牙连控球传球率都下降。西班牙呢，巴塞隆纳这个打法已经快十年了，七八年了吧？七八年，他已经现在这是三连冠了嘛？欧洲杯、世界杯、欧洲杯，对不对？说不定两年以后世界杯他还有戏唱。全世界都面临一个共同的课题，如何打败巴塞隆纳？对。而且他是公开演示，他也不搞秘密武器，他也。战术上他都是公开的，我就是这么一个打法。我觉得打要打败他就是那个穆帅啊，就穆里尼奥，只有他的对那一套呢，就是说有一点点 duty， 就是有一点点对吧？他一定要怎么样呢？第一，他要铁桶防守；对，第二呢，他要下狠手，他要有几个人比杯啊什么，要盯住他几个要害的运动员，就一拿球这个铲，一拿球这个，就是一定要剧烈多的犯规。然后如果找到一个机会进了一个球以后，我就全部龟缩。有一次是 AC 米兰吧，他带的国米就是这样打败巴萨的。他一定不能让巴萨或者西班牙早进球，这是最关键的。因为他一早进球，他如果在上半场的前半段进球，他后来就控制大局。什么情况下能打败西班牙呢？就是前面不让他进球，不让他进球，你不进球也没关系，只要不让他进球，他久攻不下，他就会有点心思有点散，他的后卫是他的弱点。这个时候你抓住一个机会进一个球，你就行了，余下来你再缩回来铁桶。现在世界上就是正大光明打不败西班牙，就这么一回事。这个但你不，意大利这次我觉得他就是过分自信。对，意大利要是换一种打西班牙对攻，意大利前面打英国打德国，把他自信打高了。对，第一场打西班牙那个打法就对了，对了，那个打法。后来的意大利啊，觉得我自己牛了，对呀、啊，我牛了，我是可以跟他对攻了。你瞧瞧巴神，巴神那样子，对不对？说到他就觉得，我觉得他最后一场他没用战术，
对，他没用的，他是跟他企图放手一搏。对，他觉得我们公平竞争。对对对，公平竞争就很大。拜托，说到底还是技不如人嘛，是吧？但是他那个技高一筹是全世界都看到，那真是技高一筹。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运来了，这些曾叱咤赛场的老将，有的再次披挂上阵，有的无缘奥运。为了五环梦想，他们迎难而上，挑战极限。他们的坚持足以激励一代人。体坛老将们的奥运故事，完美与梦想同行，星期一至五，凤凰卫视中文台。传承千年酿造工艺，历经天宝洞藏，红花国色。酱香典范，红花郎。我想问问，就你去西班牙，你在街上看到他们看球踢球吗？像比如说决赛那天，对，西班牙到最后当然是他踢得那么好，举国狂欢了。对对 对, 对，那天怎么样？然后就是车满街，那个交通秩序全乱了，挂了个国旗，哔吧哔吧吧，满街就唱。而且西班牙他妙，他那个酒吧都贴他们的运动员的画像嘛，然后他一贴就是五个人。啊，因为他那个国家队没有一个标志性的人，没错，梅西，而且他不是他们国家的，梅西不是，梅西不是，他中间那个我叫不出名字，就是留长发的那个叫谁啊？就是那个留长发，中间，哎，就是他那他贴后卫是吧？哎，那个普约，哎，对对，普约的头放的最大，对，哎，旁边是哈维了，小白了，还有什么那个门将，哎，还有西，圣卡西，对，然后那个靓仔叫什么？那个Chelsea 的托雷斯，对，我们中国人很多人不喜欢叫他托妞，托妞，你别说托妞，托雷斯是个运气大神呢、啊，你别说托妞啊，啊，两个大冠军他都领啊，对啊，对啊 ，Chelsea 也是他上去领奖，没错，对不对？这次、啊、而且他都是人家胜局已定的时候，下面帮你换一个，都是胜局已定的时候，见过运气好的，真是没见过运气这么好的。他郁闷了大半年了，他在 Chelsea 一直被这个现在来上海的德罗巴压的，就是他在 Chelsea 是非常郁闷的。其实他好长一段时间国家队也踢得不怎么样，他原来在利物浦还好，他原来在利物浦也好。所以你看这足球啊，我是不懂啊、嗯、为什么一看也总能看进去啊、嗯、你一下子啊就觉得这个里边有很多可以琢磨的。嗯，你比如说我这次看这个足球啊，就不管你们讲是德国的风格还是西班牙风格，我突然就觉得哎呀，对我的人生很有启发。对，哦，有个什么启发呀、啊、你注意到踢足球没有，不怕失败。嗯，我们平常啊太拿失败当回事了。嗯，我们干一个事情啊太慎重了，就是觉得哎呦，这精心准备要做一个，不能接受这个失败。可是你看踢足球的，他不停的就是这一次没打进去没事儿、嗯、连这个痛苦都没有，连喘息都没有，有条不紊的再组织一场，就是不停的打失败回来，失败要回来，哪怕西班牙也是啊、嗯、打门打不进去是吧，或者被破坏掉又从头开始。他没有功夫去这个忧心，没有功夫发牢骚、嗯、没有功夫去慎重考虑，或者去怎么样能不能承受。所以你看没有，他就是不停的往前走。所以在足球评论里面有一个字眼，我们形容一个强队常常用的字眼，你很少用来形容比如说 NBA， 那叫什么？耐心。耐心，对对。你有没有注意我们评论足球的时候、嗯、有时候说西班牙队为什么厉害，或者说德国队为什么，我们说他有耐心。没错，他有耐心找你的空隙，有耐心怎么组织。但 NBA 你很少谈到耐心，谈耐心你就完蛋了，真是。你像有时候我们这些人身上容易有包袱，你知道吗、嗯、干一个什么事儿，想干不想干其实没关系，想干就去干、嗯、干不成再来，这个干不成干，就像这个球队不仅不出。